未见火光，八旬老人莫名灼伤，整个楼梯间啊充满了很黑的浓烟，我说你会给我脸咬湿了。寒冬夜里，孩子父母双双身亡，有摩托车的倒地刮痕，头盔碎片，事故现场有一具尸体，重伤者已经接走了，这个病人属于最危重的情况。女童外出采花，再相见却是阴阳两隔，头发绑着，嘴唇发紫，躺在那里冰冷冰冷的，一下子就感觉天黑了，天塌下来似的。独居老人又如何深陷保健品漩涡？我买了40万保健品已经得不到了，他不给了。夕阳西下，华灯初上，入夜的南充迎来一天忙碌后的惬意时光。2015年，在南充市某小区发生了一桩离奇的火灾，贾鹏川怎么也没想到，这场他没看见火光的灾难竟然让自己遭受巨大的损失。我们住院费5.29万多，再加上我们家里要重新粉刷，这些费用20万左右。明明家里没有着火，却遭受这么大的损失，这一切是怎么发生的呢？那天晚上，贾鹏川正要休息，忽然闻到一股奇怪的气味。检查煤气，检查煤气阀，这样都没问题的。如果是煤气泄漏，气体会弥漫整个房间，遇到一点火星就会爆炸。但从事后的调查来看，造成损失的原因是高温炙烤和浓烟熏燎，可烟是从哪里来的呢？当时的贾鹏川根本不知道，他急忙跑到卧室，打开窗户查看楼下。那个时候是意识到着火，一时间喊声四起，乱成一片。与此同时，南充市顺庆区玉英路消防站接到火警，立即出动消防车赶赴现场。整个楼梯已经被大火完全给封锁掉了，然后这个整个楼梯间啊充满了很黑的浓烟。第一想的是说会不会有人被困在这个楼梯间，不慎把门打开以后啊关不了门，在屋里被这个浓烟给窒息。消防员的担心不幸成了真，此时正有3个人为活命在浓烟中痛苦地挣扎着，他们就是贾鹏川一家三口。原本在家里的他们是怎么会被浓烟困住的呢？原来贾鹏川查看楼下情况后，知道发生了火灾，本能告诉他需要赶紧逃生，于是住在7楼的他们打开了大门，一下就涌进来了，使劲的拉，想把他关住，但是没有关住，因为他的压力太大了嘛。又是浓烟，这浓烟究竟是从哪儿来的呢？发生火灾的地方是主要是在那个1楼至2楼的一个楼梯间的缝隙当中，就是那个楼梯间，摩托车或者自行车之类的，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杂物在进行猛烈燃烧，它很多带焦的东西产生了大量的浓烟。燃烧产生的大量浓烟聚集在1层到7层的楼梯间，恰好通往楼顶天台的门是锁的，这样就形成了一个封闭空间，浓烟不断聚集，产生了高温炙烤着一切。刚好贾鹏川这时打开了门，就像大坝突然出现了一个豁口，浓烟一下子涌进房间，房间的空气同时被吸入到楼梯间内辅助燃烧，房间和楼梯间形成一种强负压的空气流动，这就是为什么贾鹏川无法关上大门。知道大事不好的贾鹏川做了一件事后看来无比正确的举措，拿了条毛巾给我老婆，拿了条毛巾给我妈，我背起我妈，我给我老婆说，我们上楼吧，一出门被熏的东南西北都分不清了，就不知道是什么地方上楼，什么地方下楼，就顺着这个楼梯走下去了。一家人本来是想逃命的，可他们哪知道越往下走越是靠近危险，温度越来越高，浓烟使得呼吸越来越困难，看不清楚，看不清楚，钻到那里就晓得我脸会可能咬湿了。母亲和妻子吸入大量有毒浓烟，陷入昏迷，再耽搁就有生命危险。可此时的贾鹏川根本没有力气抱起他们，只能拼命地呼喊。
就在贾鹏川极度绝望的时候，幸运终于眷顾了他。然后我当时在换衣服，就听到他声音特别微弱，在那喊救命，就说快救命啊，我妈快不行了，我老婆也快不行了，快救命啊，救着我们。我就去那个洗手间把那些毛巾打湿了，我就给我拿了一个，然后给我爸妈一人拿了一个，就开门出去了。你接了好狠。消防员的奋力扑救让火势很快得到控制。当贾鹏川一家人被解救出来时，把大家都吓坏了，他们全身都被熏黑，看不出容貌来。80多岁的老母亲伤势十分严重，已经无法行走，是被消防员背下楼的。这场火灾的消息很快在南充当地传播开来。从报纸上看到新闻的刘环岑律师当时并没有在意，直到这天下午的一个电话。我接到法律援助中心的电话，通知我指派了一个法律援助案件，让我去接洽一下。然后我去了，就发现是这个案件。一场居民楼的火灾是如何演变成民事诉讼的呢？这场离奇的火灾给贾鹏川的家庭造成巨大的伤害，自己和妻子都不同程度的烧伤。80多岁的老母亲光住院就住了8个月，虽然活了下来，但也完全变了个人，体重由火灾前的100多斤掉到现在的60多斤，双手被鉴定为4级伤残，失去自理能力。老母亲名叫罗素芳，在上个世纪60年代就被评为全国先进工作者，受周总理的邀请到人民大会堂参加庆典。他一直扎根在农村工作，获得许多荣誉，好不容易到城里跟儿子住，没想到一夜之间却遭受如此横祸，儿子十分心疼。火灾发生后，房屋重新装修，3个人住院治疗，这让儿子贾鹏川背负了几十万元债务，该怎样维护自己权益，他很迷茫。我的一个朋友有一天问起我，我把这个事情给他说了，说了以后他说你怎么的了，找法律援助吗？因为他是个老年人，又是个困难群众，他行动也不方便，就派他儿子到我们法律援助中心来申请法律援助。因为我们为老年人呢，就专门开辟了绿色通道。他在申请的当日，我们就指派了刘律师为他提供了法律援助。接到这个法律援助指令之后，我首先进入考虑的就是这个火灾究竟是怎么产生的。只有把这个搞清楚了，接下来就要确定被告是谁，过错是什么，该不该承担责任，是承担多少责任。在调查走访过程中，刘律师得到一个重要信息。就在发生火灾1个月前，小区刚完成电路改造，这次改造会与火灾有关联吗？此次火灾起火原因经过大队火调人员的仔细调查，确定为电线短路导致的。通过我的现场走访调查询问了解，结合消防主管部门的火灾责任认定，我认为这个案件的责任主体应该是电力公司。原来是楼梯间的电线短路起火，引燃了旁边的电动车，车上的塑料和电池燃烧后产生大量的黑烟，终于找到起火原因，这样也就确认电力公司作为诉讼主体。就在刘律师准备向法院提起诉讼的时候，事情突然发生变故。我说你给他们办了，电力公司也是在当地里头下，我也是老共产党员，你出席了北京，又见到了总理的，我说啊，只有我们商量解决哦，我说你给他们办。因为呢，电力公司是国有企业，在老人心里面，国有企业视为等同国家的，他不愿意对国家或者是代表国家的国有企业电力公司提出诉讼。不打官司的话，我们的医药费怎么办，我们家的损失怎么办，根本承担不了。做不通母亲思想工作的贾鹏川只好找来刘环岑律师帮忙。
我跟他说了，国有企业是一个独立的法人实体，并且应当是依照法律规定来承担民事责任的，它和国家有关联，但绝不是等同的。我们国家对国有企业也明确要求的是要成为承担社会责任的典范。在刘律师耐心的劝导下，罗素芳老人才最终同意起诉电力公司。2016年2月2日，南充市顺庆区人民法院开庭审理本案，刘环岑律师作为原告方代理律师出庭。庭审中，双方就责任问题展开激烈辩论。电力公司认为，虽然确定了着火原因是电线短路，但还不能断定就是电力公司的责任，因为在电力公司与居委会签订的合同中明确了责任的划分。那个合同中间说了，以电表为分界点，电表到用户这一节的产权是属于我们老百姓的，管理维护义务也是老百姓的，电表到变压器这一块的产权是属于供电公司的，维护管理责任是电力公司来承担。对于着火原因，双方都没有异议，但具体起火点在哪里，是电闸箱内还是电闸箱外，这需要专业机构鉴定，可高昂的鉴定费却是个大难题。大概要8-9万，把这个信息和罗双老人和他儿子沟通了，但是他们呢家里这个情况，并且才受了灾，无法承受这个鉴定费。电力公司呢，他们说是举证责任在我们，他们不出钱。如果这个问题不解决，有可能导致这个案件的败诉。只是因为出不起鉴定费，就可能会导致败诉，这让刘律师很不甘心。他苦苦思索着如何才能给案件找到新的突破口。终于在一份看起来不显眼的材料中，刘律师找到了至关重要的证据。那个方案里面呢，就有他们这个小区的八栋附表线，那个从那个火线到我们说的电表那一节，他是说的是五星线、同星线，通过询问发现呢，他们实际上是四星线并且是铝芯线，他更改了这个设计方案的。他这个设计方案要改变的话，是有严格的程序。他们这种行为就是擅自更改这个设计方案，应当是一个重大的过错。安装公司擅自更改设计方案，把五芯线更改为四芯线，把铜芯线更改为铝芯线。安装公司这么做会有什么危害呢？这种变化会导致这个意外火灾发生率提高10倍。最终法庭认定私自更改设计方案存在过错，判决安装公司赔偿原告医疗费、护理费等各项费用共计23万余元，另行每月支付罗素芳老人2000多元伤残护理费。我认为法律援助很好，就是为老百姓办好事。感谢法律援助。在法律援助的帮助下，家里还清了债务，罗素芳老人今后的护理也有了保障，久违的笑容又回到了他们的脸上。中国社会福利基金会圆梦基金援助计划也开通了我们的捐款渠道，您可以扫码进行捐款，用于我们的法律帮扶，希望您注明联系方式，也感谢您的爱心和付出。河池市大化瑶族自治县的东南方向300多公里外是贵港市平南县，此时正是一年中最寒冷的一天，一通特殊的报警电话彻底打破了冬夜的宁静。凌晨0时28分，我们接到县人民医院急诊科医生给我们报的警。原来医生接到群众拨打120急救电话，说发生了严重交通事故。事故现场遗留有一辆摩托车，车头已经损坏了，有一具尸体，重伤者已经接走了，接到医院抢救了。民警立刻设置警示牌，对杂乱的现场进行勘查，很快他们就有了发现，有摩托车的倒地刮痕、头盔碎片。这些发现让警方确信现场发生的是车辆之间剧烈碰撞的交通事故，
而另外一辆涉事的车辆已经离开了现场，这意味着是一起肇事逃逸案件。立即啊打电话与这个报警和医生取得联系，医生把报120的啊人的电话给了我，然后我通过那个报120的电话联系上了何某，叫何某啊停车接受我们检查。此时医院通过伤者随身携带的手机联系上了他的家人。那天晚上天气很冷，三个孙子都醉得很熟，大概是2点多，因为发伤吐行太突然了，太严重了，就把他们吊死。到医院去了，就带我三个孙跑上跑下，很着急。这个病人到我们医院是身昏迷，瞳孔散大，属于病人最危重的情况。这样的情况对于蒙大妈来说难以接受，几个小时前还见过的儿子儿媳，现在一个人已经在车祸现场当场去世，另一个躺在急救室深度昏迷不能说话。医生说他随时都会死的，要我做好准备吗？很难受，就是很难受。蒙大妈的生活在短短的时间里发生了巨变，而造成这个巨变的正是肇事逃逸的司机，警方一个小时后就找到了他。车尾那里发现有碰撞痕迹，还有一些摩托车的那个头盔的碎片，在这个证据面前他就承认他肇事逃逸。而逃逸的司机正是当初拨打120的人。当时我也很慌，整个人都崩溃了，我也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了，然后自己就上车，然后就开车走了。根据现有的法律规定和道路交通事故处理程序规定，逃逸要负事故的全部责任。现在都后悔啊，逃逸了。因为肇事逃逸，司机被刑事拘留。随后蒙大妈把儿子从平南县人民医院送到南宁市进一步抢救。蒙大妈的儿子在急救中心坚持了50天后永远地停止了呼吸，而那天正好是正月15。睡梦见到三子大，他说我没有出车祸啊，我回来嘛，我很好嘛，就让我叫醒了，看不见。哎，这场车祸已经造成家中儿子儿媳俩人去世，留下三个孩子成了孤儿。处理完后事，如何偿还抢救费用，怎样为三个孩子的学习成长争取经济上的赔偿，成了困扰蒙大妈的难题。此时她还没有拿到一分钱赔偿。蒙大妈家庭是比较困难的，请不起律师，然后我们就建议她到司法局去寻求法律援助的帮助。刘金莹律师是参加司法部法援1+1活动的志愿律师，他被指派到广西进行法律援助服务。为了进一步了解案情，他还特意到当事人家中进行实地走访。刘律师选择为蒙大妈单独提起民事诉讼，因为这样能提起精神抚慰金诉求，可以争取更多的合法权益。我申请了法院调取这两个医院的费用清单，在计算他的死亡赔偿金，总共是计算到了加到一起的话是90多万。法院支持了刘律师提出的诉求，可庭审时大家才发现一个重要的意外情况。法院查明这个车辆只购买了交强险，最终法院判决保险公司赔偿6万余元，司机何某赔偿53万余元。肇事者呢，家里头也没有什么财产，他家只有他自己，现在他是单身没有媳妇儿。遇到这样的情况，如何帮蒙大妈尽快拿到赔偿呢？刘律师想到帮他申请强制执行。我们对这台车进行初步的评估，它大约是值3万块钱左右，然后我们申请人蒙大妈他们需要得到的赔偿是50多万，这个差距太大了，而且他们的家庭啊也确实太困难了。后来执行厅说的他们这边可以申请司法救助基金，
当时我听完以后了，我就说好，我赶紧就是写这个申请书，然后就找蒙大妈，让她把手续拿过来，我就跟她一起去的法院，交给了执行厅。在刘律师的协助下，蒙大妈成功申请到了司法救助金。司法救助金暂时缓解了蒙大妈一家的燃眉之急，还有一件事情让她觉得内疚不安。他就是费用很大，我们医院先不收你们的钱嘛，先把人叫嘛，就是这样。原来当时抢救儿子时，家里还欠医院几万元费用，蒙大妈一直觉得过意不去。节目拍摄期间，我们特意来到了当时抢救蒙大妈儿子的平南县人民医院，与院方沟通后，我们为他们带来了一个好消息。三个小朋友，你们好，你们爸的抢救治疗费用我们医院给你们，你们姐妹，你们告诉你们爷爷奶奶不要有压力，你们要健康快乐长长。在蒙大妈家拍摄时，我们发现家里的洗衣机、电饭煲都已经坏了，在离开平南县前，我们特意为他们送来了新的洗衣机和电饭煲。当地民政部门已经落实了三个孩子的孤儿待遇，低保也正在申请中。因为我们是农民嘛，我要这么老了，都是刘律师帮把立文做中心，他们做得很好。不行，我这个人老不看低，我这个人不懂事。我很感谢法律稳造中心对我的帮助。在广西的河边池塘里，常常可以看到一种水葫芦花，它的花语是此情不渝，至死方休，而这种花却是瑶族小伙蓝明荣心里的一块疤。听到了人家说那里有葫芦，水葫芦，就有一种阴影，心跳心血可能一下子下来的感觉，有一种心理排斥那种。蓝明荣为何一听到水葫芦花就有如此强烈的反应？这要从2017年5月6日的下午说起。当时正在丈母娘家办事的蓝明荣忽然接到自己母亲的一个电话。他说我找他们找到好几个小时找不到，不知道他们去哪里了。母亲所说的他们正是蓝明荣的两个女儿，大的8岁，小的4岁。每当我去哪里回来的话，他们都第一次张开双手去给我抱，叫爸爸你回来了。孩子们不见了，接到电话的蓝明荣骑着摩托车飞快地赶回自己的村子。我问人家说我妈找到我孩子吗，他们说没有找到，但是呢我听人家说有个小孩溺水死亡了，你去看是不是你的。虽然心里百般不愿人家口中的溺水小孩会和自己的女儿扯上关系，但寻女心切的她几乎是飞到了池塘边。我看到二女儿拉到河边了，头发绑着，哎，吓死了，嘴唇发紫，躺在那里冰冷冰冷的，一下子就感觉天黑了，天塌下来似的。当时的蓝明荣几近崩溃，但他强忍着悲痛，寄希望于大女儿还活着。可当他看见池塘边的两双鞋，彻底慌了，瘫倒在地。然后我就说，我说嘉轩，叫他名字，爸爸来了，如果你在河底的话你就上来吧，下面很冷。天渐渐黑了下来，终于蓝明荣的大女儿以她最不愿意的方式被找到，也被从池塘中央打捞了上来。我就回家拿衣服拿被子，仿佛他们很冷，把他们抱回家。女儿们出事的池塘边长满了水葫芦花，两个孩子正是为了采花才一步步深陷泥塘溺水而亡的。而当蓝明荣还没从失去女儿的痛苦中缓过神来，
更让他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。我醒来的时候我就看不到他嘛，我看所有的衣服他都拿去了，打电话他不接，各方面信息也不回。一家人往日幸福的场景历历在目，女儿们叫爸爸的声音回荡在屋子里。女儿们没了，妻子走了，这个小家就这样散了。这一切一切的变化就像噩梦一样。亲戚的一句话让蓝明荣这才清醒过来。事发时池塘周围并没有任何警示牌，如果附近有安全防护措施，女儿们或许就不会冒险去采水葫芦花了。为女儿们讨回公道成为支撑她生活下去的动力。可她一不懂法律知识，二没有钱请律师，根本不知道怎么提起诉讼。跟人家闲聊的时候，人家说法律援助，但我们不懂什么叫法律援助，是吧？不懂得这方面的，那只能靠自己啊，去搜，去找。终于，蓝明荣找到了大化瑶族自治县法律援助中心。我说，因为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，我心里也有一种感觉，人家到底帮不帮我？尽量把我的事情跟他描述说了一下。法律援助是否真的能够帮到自己？蓝明荣心里根本没底。你有个工地在旁边，是离那个溺水地点是有15米左右，无法能确认九海溺水这里是否是这个工地的单位来承担。被告主体是确实给我是难度很大。韦主任通过各种渠道终于搜集到一份关键资料，当时在施工的公司已经通过拍卖获得了事发地点附近土地的使用权。公司在施工过程中你没有设立安全防范措施，因为小孩溺水是在你的土地管理范围内，所以你肯定要承担责任。完了，现在已经有明确的被告了。之前为了尽快明确被告，韦主任多次到事发现场勘查走访，而蓝明荣也在陪韦主任调查的过程中逐渐放下了心中的戒备。当时他一句话给我很大的动力，先是来要资料人家不给我，你这个案子搞到哪里我跟着你搞到底去。他说的时候他的样子啊也很气愤啊，我再想想我找这个人那是对的。本以为胜券在握，没想到一审法官并没有支持韦主任的观点。拿到判决书了之后，我第一时间我就打电话给当事人，当然输了官司了，当然也愣了一下。当时我真的很绝望，韦律师苦力我到中级二审去上诉，我说那么我再想想。没有拿到一分钱赔偿，反而还要再交一笔诉讼费，这让蓝明荣有些退却。都是做的思想工作，我说这个案件我已经有信心。就这样，蓝明荣选择再次相信韦主任。然后我到处借钱把那个诉讼费交了上去。2018年11月20日，韦主任与蓝明荣一起驱车100多公里赶到河池市区参加二审庭审。那主办法官呢问到那关于九海溺水的地方是不是你们的管理范围，他们说确实是他们管理范围。法官问这样的问题的时候，我已经有80%把握。最终河池市中级人民法院作出判决，撤销一审判决，公司赔偿蓝明荣各项损失共计248640元。被上诉人没有设置警示标志，周围也没有设置一些相关的护栏之类的，同时呢又结合上诉人作为女儿的法定监护人，她具有监管义务。根据双方当事人的过错程度认定，上诉人应自行承担80%的责任，被上诉人应承担20%的责任。对于蓝明荣来说，女儿们的离开是他一辈子的痛，这次法律援助给了他一丝安慰，让他愿意相信人间有真情，法律有温度。Thank you.
中国社会福利基金会圆梦基金援助计划也开通了我们的捐款渠道，您可以扫码进行捐款，用于我们的法律帮扶，希望您注明联系方式，也感谢您的爱心和付出。2018年的一天，山东省济南市历城区法律援助中心接到一位79岁的高龄老人求助，因为他的年龄太大，听力有障碍，交流起来比较困难，工作人员好不容易才弄清楚老人的诉求，需要追讨高达46万元的款项。高龄老人为何独自求助？又要向谁追讨46万元巨款呢？我老伴是2000年过世的，从2000年到现在，我就是一个人住，一个人生活。有什么事情，因为话，就是我有自己一个人做决定。前来求助的胡锡恩老人，常年独自在山东济南居住，儿子一家远在四川成都，平时遇事儿也没人可以商量。这一天，有人给他介绍了一个据说非常好的项目。投资我们的话，30万是3年就会有300多万的回馈。3年就能赚300万元，居然遇到这么好的事情，究竟是什么样的项目，投资回报率这么高呢？就我买的话，金股、银股，金股嘛是10万，银股啊是6万。买了的话，他一个金股买了他个银股，他股是多少钱？他股是30万。我说我没有这么多钱。你那个人寿保险公司，你不是存了30万块钱吗？但是还没有到期。他说没有到期没关系，你只要拿一个身份证，你就说你因为特殊事故要取这个钱。老人最终听信了他们，退了还差几年才到期的保单，前后把共计46万元的投资款交到了公司。这家公司究竟是做什么的？真的能像他们说的那样赚钱吗？很快，3年时间过去了，老人一共只拿到50000元分红。这时候他听到一个消息，无异于晴天霹雳。3年已经过去了，不分红了，这个事情已经结束了。跑到了公司，跑了好多次，要求他们把这个钱退给我。他们不但不退钱，对我态度非常恶劣。本以为可以赚300万元巨款，结果自己投资的46万元都没了，这让老人完全无法接受。这些钱究竟投给了谁呢？后来我们发现，他实际上还是一对夫妻控制着3家公司，实际上是买了一家的产品。原来老人分别和济南市历城区某食品经营部、山东某通讯科技有限公司、山东某健康管理咨询有限公司签了合同，共投资了46万元。老人想要回本金时，对方只愿意给老人所谓的等额产品，且态度蛮横。老人感觉自己受到了严重欺骗，到底是什么产品竟如此昂贵？签合同的3家公司主营业务看起来毫不相关，老人投资的究竟是什么业务呢？买保健品，你30万块钱啊，就是买保健品。我说我买30万保健品干啥？我已经买了你几十万块钱保健品了，我这个30万投资，我再买保健品，我当饭吃了，我当饭吃也吃不了啊。本来这个僧人的面部一下就现出来了，你脸一红，眼睛一动，不对，这46万元竟然是投资保健品，而且在此之前，老人就已经购买了几十万元的保健品。买的保健品的话是40万块钱，他没有开任何手续。每次买的时候叫他们开手续，他们说等现在忙，等以后再开。你应该信任公司，现在手上只有2015年的存货单，大概有120万。但是的话，我买了40万保健品已经得不到了，他不给了。那个40万块钱完全泡汤了。我去找他们要，他说我们不干了，关门了。购买了40万元的保健品，却只开了一半的存货单，老人当时只能被迫接受。可这次投资的46万元是老人一辈子积蓄中仅剩的养老钱，他必须要回来。跑了好多事情，讲了好多好话，他们说范林不是人啊，原来的话胡大爷叫着不停，去的时候几个人扶着你，现在的话你眼睛一动，
啊，没有爱，就是保健品，没有钱了。在这种情况，实在没有办法，走投无路。保健品公司竟然会翻脸不认人，他们为什么敢这么明目张胆的耍赖呢？合同当中不是约定的用30万购买他们的保健品和服务吗？里面写的非常模糊，只有15万元写购买某某品牌的保健品，但是另外15万元只是说你购买了我们的居家养老服务，具体是什么服务啊，包括哪些内容，什么都没有，非常的模糊，每盒多少钱，多少盒的都没有明确给他表述，所以说这都是一些侵犯老年人的权益的一些伎俩，他们是口头承诺的非常好，但是纸面上几乎不落实，你只要不落实到纸面，将来你去举报也没法拿出证据来。原来在他们的合同条款中设计了这么多套路，经过仔细调查，律师有了重大发现。他呢，有的是通讯公司，有的是食品公司、食品部，他并不是上说什么保健品公司啊，或是保健集团呢等等的跟保健相关的，没有说是真正的对应上这个产品的，他们实际上也没有研发能力，也没有什么生产能力，就是说造买一些假的这个保健品来当成什么很神奇的保健品来推销，来骗取老人的钱财。说好的高额回报不见踪影，最后连本金也不退，只肯给所谓的等额保健品。这些所谓的保健品着实贵得离谱。那起初胡锡恩老人是如何一步步掉入陷阱，投进毕生积蓄的呢？2004年的秋天，一个晚上，有两个人啊，一男一女敲我的门。我们是一个大型的集团公司，我们公司决定啊，举行一个大型的科学养生讲座，由全国著名的养生科学家主讲。所谓的讲座只有20-30人的规模。主讲人也只是公司的员工，并不是宣传的全国著名专家。老人有些疑惑，但公司很快安排了一个更有诱惑力的活动。如果你参加了我们的会员，将受到各种优惠待遇。如果你交了300多块钱的话，会员费免费把你们带到的话，我们这个总公司在烟台，那个服务人员端着一盆热水到我们面前，让我们泡脚。我心里非常感动了哈，我的小孩子也没给我洗过脚。享受了公司种种热情周到的服务后，老人开始对他们放下戒心。很明显的感受到老人年龄比较大了之后，对健康的这种渴望，包括对亲情的这种渴望。家里的话，给你洗碗啊，一定要做你的女王。到我家来，这4个女孩子都要做我的女王。所以的话，他们到了后来，叫我买多少我就买多少，希望他们能够真正的把我们当作一家人看待。常年独居的老人已经完全招架不住这样密集的糖衣炮弹，细致入微的关怀让老人彻底放下了防备，甚至产生了情感上的依赖。房子里面床周围堆的那个全是保健品，以后我就觉得这个老人是不是太缺乏关爱了，他只有通过这种卖保健品的这些工作人员给他的关爱，才能找到那种亲情的那种家的感觉，所以才会更容易陷入进去。相信他们是个大公司，是个集团公司不会欺骗我们的第一次买了，买了大概有8000-9000块钱嘛，在逐步的过程中，他一次一次的加码，3万、5万、6万、7万，接着往上加。就这样，老人将一辈子的积蓄都交到了所谓的保健品公司手里，换回来的却只有几页合同。有2份呢，都有完整的这个单位的公章，但是第3份协议的时候，老人手里没有最后这页盖公章的。那从法律上来说，你不盖公章就视为无效的合同，所以老人立不上案。但是前2份是可以立上案的。我们问老人要，老人说合同是签了，我也签字，但是拿走了还给我的时候就是没有公章的。对方说，哎，你要不要没用，反正我们都给你签订了这个协议了，你就放心就行，到时候逐月的给你发分红就行。因为信任，老人在签合同的时候没有质疑条款与口头承诺的差异，甚至连留存完整合同的意识都没有，老人要如何维权呢？我第一次见到这个老人，他在找我之前呢，在法院这边写起诉状，自己写了将近2天多的时间了。这样的情况下，律师们强烈建议老人申请法律援助，于是就出现了片头的一幕。老人当时年满已经79岁了，符合我们法律援助的条件，所以我们就将这个案件呢，指派到新浪律师事务所。
律师事务所安排王新亮律师和王文娟律师共同完成这个任务。正式介入了老人的案子后，他们很快遇到了一个大难题。耳朵不太好使，听力不好，每次的电话沟通几乎是沟通不了，只能是面谈。由于老人听力障碍，律师们多次上门与老人会见，详细了解案情，并积极准备诉讼。私下的承诺老人，说是你会成为股东，你怎么怎么样分红啊，还有哪些优惠，合同约定非常模糊，欺骗老人的形式签订的合同，这从法律的角度来说，采取欺诈胁迫等方式啊签订的这份合同是显示公平的，然后老人可以申请撤销，我们当时就是走了一个撤销之诉，他得返还我们的这个老人交的这个钱款。这个案子啊，老人诉的是买卖合同纠纷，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民事诉讼法的规定，因合同纠纷提起的诉讼由被告住所地或合同履行地人民法院管辖。该案的被告在我们历城区辖区内，所以我们法院就立案受理了。在我们法院有一个老年人维权绿色通道，就是为了方便老年人诉讼。老人摸索着走出的维权之路终于有了实质性进展。历城法院和天桥法院依法立案后，分别向三家公司送达了传票，定于2018年12月3日开庭。说实话，我们的心里也没有十足的把握，我们的合同里约定的比较模糊不清，老人的权利啊约定的比较少，由于我们有一页合同还缺少他盖公章呢，就担心啊他心里已经有准备了，或者是有什么套路。后来我们向两个法院提起诉讼以后啊，传票很快就送达到他们了，但是呢直到开庭前一天他们都没有任何反应。开庭在即，律师心中充满了担忧和种种疑虑，对追回老人的投资款并无十足的把握。谁知这时竟出现了意想不到的情况。他们到老人家里去找老人，老人跟他讲，那个有什么问题的话你跟我的律师联系吧。开庭的前一天，对方忽然主动联系了老人，他们究竟是真心实意退款解决问题，还是另有所图呢？让老人把所有的原件收据都退给他之后，然后再给老人钱。一开始是退30多万，谈到了40万以后呢，在这个谁先给钱和谁先给材料原件和收据的问题上产生了争执。经过律师反复的拉锯沟通，对方终于同意先把40万元退还给老人，再跟随老人去家里拿回收据。至此，老人终于讨回了自己的投资款。这笔因为购买保健品而起的纠纷也落下了帷幕。就是我们发现啊，在很多的这个骗局当中啊，都有会销，都会让你去听课，免费的。那么在听课的过程当中呢，他就会让很多的营销人员对老人进行洗脑，最终达到诈骗的目的。所以说，免费的公开课不要听，第二，免费的小便宜你不要沾。那么第三句话是最重要，也就是说，遇事多与家人商量。有了法律援助啊，一些无助的人，一些弱势群体就可以得到伸张正义啊！我从内心里非常感谢法律援助，我希望法律援助这个制度能够的话，源源保持下去。